好，我们现在要做的任务是拜访梅贝尔。开始任务。好，出发。我们顺便接个任务，拜访梅贝尔。梅贝尔在哪里？怎么找不到人呢？我在这里。梅贝尔 ，Hello， 你好。嘿，你好啊，威廉让你来的，他可真是好心。我没什么事，只是……天哪，我太痛苦了！我爱上了托米·乔斯通菲尔德，但我们两家却有着不共戴天的仇恨，所以我不能去见他。可我无时无刻不在怀念那张英俊的面庞啊！请你把这封信带给托米·乔。他一般会在斯通菲尔德农场西边的河流附近，他们的农场就在这里的正西方。